有人说，六月的上海，空气里飘散着电影的味道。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在影迷们的期待中拉开帷幕。这里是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盛典的红毯现场。稍后呢，中外电影人以及金爵奖评委会全体成员将走上这条亚洲第一红毯。您今年作为评委是什么感受？就是来学习来看好片子的，难得有这么好的机会能提前看那么多好片子，真的很开心。因为觉得一年时间好快呀，又来到了上影节，可以看到很多的来自不同国家的这些电影。其实虽然是评委的一个身份，但我觉得更多的是学习。您再回到上海，有没有一种回主场的感觉？对呀，回家一样，像回家一样。听说您的这个新电影也是和上海有关，对吗？对对对。什么时候上映？情人节8月9号。中外电影人相聚上海，影迷们的嘉年华同步开启。10天会期，上海47家影院密集放映461部上影节展映电影，达到1600多场，遍布全市16个区。啊，今天怎么会这么多人呢？我基本年年都来。我从松江过来，大早就要赶过来，从小就是影迷啊，喜欢看这个电影。你是赶场过来吗？是的，我出门晚了。今年抢了几部电影啊？6部。那一天中午啊，就是准时，就提前设好闹钟，5秒，然后就进去抢。今天就在刀光里安排了3部。不太好抢，确实不太好抢，也是只抢到一张，本来有朋友想要一起来。不是挺火爆的，蛮难抢的，但是也很值得吧。看这个排片表，基本上都满了，这是电影节才有的仪式感。当然，这样的电影时间绝不仅限于排片表，观影者还可以破屏入画，第一视角感受主角世界，深入光影编织的叙事迷宫。在未来影院，突破电影观影的传统壁垒，通过 AR、VR、MR 等多种影像技术，给观众带来更多元的沉浸式交互体验，感受科技和影视的融合之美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影院打卡地图、电影院跑图等属于电影的城市漫步推介，通过脚步丈量解锁更多新鲜丰富的文旅消费新场景。上海国际电影节是这座电影之城的最佳叙事，也是一场融合艺术、科技、文旅的盛大节日。2024仲夏夜，共赴这场光影之约，共赏这座城市之美。